我们人跟人之间呢，都是个缘分，有的时候呢是善缘，有的时候呢是恶缘。所以善缘来的时候呢，大家要好好的珍惜，那么它会延续，因为善缘呢它有个延续的过程。那么恶缘呢来了之后呢，你不要加重它的恶果啊，让它提早爆发，要学会忍耐，那么它的恶果呢就不会马上来。所以呢善和恶呢都是个缘分，你知道今天不开心了，那一定是啊果报现前。那么果报现前的话呢，善的也是你受，恶的也是你受。所以过去啊佛经上讲果报还自受啊，因缘会聚时果报还自受。这就是告诉我们，我们做人有的时候看穿了，这是一种果报，你就不会这么执着了。你知道今天有善缘来了，也不要太高兴，那是因为你种的。你今天知道了这是个恶缘来了，你也不要太难受，这也是你种的啊。别人而且还替代不了啊，比方说这个人跟你结冤了啊，你说我来替你跟他结，那还不行，他就盯住你啊，他就死盯着你啊。你说今天你有善缘了，你说这个好事情让我来吧，哎，不行，就得给你啊，因为你种的善因啊。所以呢这个事情呢就是我们所讲的啊，人要懂得啊承受啊，不管什么缘分来了，首先要接受它，然后呢要慢慢的改变它，要承受它啊，最后呢把这个缘分呢来解决它。